饶舌歌手热狗五日在社交平台罕见抛出全家福照，并发文：我发现我的 IG 上很少出现女朋友或小孩的照片，表示自己不想隐瞒什么，我想全世界都知道我有老婆和小孩了吧，更解释了对私事始终低调的原因，原来他一直认为私人的东西不好意思摊在阳光下。而热狗难得感性，更不忘对自己的女友甜蜜喊话：你辛苦了，和我在一起真的不容易。除了感谢对方陪在自己身边之外，还表示狗屁倒灶的事情一堆，诚挚地和您说声对不起，十足放闪。